骑士经过深西路这个弯道，打了左转方向灯，准备左转穿越对向，但后方骑士反应不及撞上，而两车发生事故，过不到一个小时。他停下来，后面车危险。一辆白色轿车也要左转，但后方一名女警正要回派出所，一样来不及刹车。这里是基隆信义区深西路，上月29号上午，短短一个小时内就发生了两起车祸事故。因为通往基隆市区和快速道路，所以平面车流量大，再加上是下坡路段，旁边除了公车停等区，还有停车格，只剩下单一线道，又没有红绿灯，不少车辆要转弯时，后方就容易撞上。楼靠是太小了，你知道吗？太小，然后是你公车的、汽车都是容易挤在一起，你挤在一起就是。大家都是那种，就是全部挤在一起，就很容易发生车祸。而这个路段旁边原本是画红线，这里住户多达7000多户，为了解决停车问题，政府划设了路边停车格，因此原本的四线道缩减为两线车道。但从今年初开始，就已经发生至少10起车祸。这边是下坡的路段，下坡路段，然后再加上这个左右两侧都有这个停车格，市政府画设的停车格，那造成第一个是道路缩减，那第二个是斜坡嘛，所以就是会造成这个，因为上下班时间这个有的时候会塞车，然后有的时候这个离峰时间因为这个下坡车速过快的关系所以导致这个经常发生擦撞跟危险。基层地方的声音在这个会刊的时候都有提出来希望可以将这个停车格来注销。画设停车格虽然能够舒缓停车问题，但路口事故频传，市政府恐怕要好好思考，要怎么兼顾居民需求及行车安全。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